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展示一台三通和法兰的焊机。这台焊机采用卡盘加紧的方式对管件进行固定和旋转，采用多道焊接的方式把法兰和三通焊接在一起。这种焊接方式不但节省人力，普工可以操作，而且焊接质量也好。这台设备不只可以焊三通，也可以焊接长管和法兰的内焊和外焊，每一道焊缝都可以用机器来实现。这是焊接长管时的状态，采用2个支撑小车对管道起支撑作用，内口和外口的焊接都能保证焊接质量。